你要去药王山庄找我姑姑？没错，普氏殿的案件现在越来越复杂，眼下王昭彦的行踪不明，王大哥所知道的一切，便是破案的关键。现在能救醒王大哥的，就只有药王姑姑的悬丝神针了。不，我不想打扰姑姑。况且，正如严厉本所说，此案牵扯实在太广，我不想药王山庄跟此案沾上任何关系。